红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ahontp.tw。暂时的成功免大声，人在输赢，金色的爱情也会让人惊。阿免悲伤，阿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阿红。无所不谈，这个节目是由我阿宏本人制作主持服务。敬请各位网友观众，每天拜一到拜五下晡两点到四点，欢迎收看阿宏无所不谈。只要对事无对人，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多谢努力。暂时的成功免大声，人在输赢，金色的爱情也会无人行。阿免悲伤，阿免着惊，最后才知输赢。各位亲爱的阿宏无所不谈，咱这个网友观众大家午安，大家好。一个加加咱这个阿宏无所不谈这个节目，咱这个节目是伫阿宏中央电台每天拜九拜五下晡时两点开始到四点，由阮幼小弟阿宏成坤，加咱网友观众做伙来关心。国家书、社会书、家庭书、教育书等。来，咱现场电话都台北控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电话台北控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啊，咱这个电话依然是和董树林定请的电话，台北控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来，咱赶紧来看这个。政治新闻吼，这个副院再宣战，那么特在亚东阻扰这个议事啦吼，阻碍这个议事，这是《中国时报》2013年10月2日早起5:30来发布吼。那么，立法院长王金平昨第四度积极进行调解来协商啦。那么，一度因为行政院长江宜桦吼有松口啦，吼、哦，原表达过意不去就对了，吼、哦，而露出
何盖也这个施工啊，哦，那么民进党团都关比较认真的这个模式啊，哦，服装预算这个案吼，啊，甲个什么呐事情报告，哦，脱稿，哦，处理安尼就对了，哦，可以报告啦，报告另外报告一回事啦，哈、哦。那么无聊，要阿妈的时阵。哦，副院突然间升官这个姿态，那么双双发出这个促促啊，吼、哦，强烈伊的这个谴责声明啊，指控知影党的孙阿娘阻碍议事，导致甲行政、立法两院啊陷入这个僵局啦。马政府出具定。党向的时阵，知影党阿在宣战，哪里对齐吼啊？急速过来升官，原本以为会当吼，这个和缓，这个调解关系再度阿来促交了吼，促交。马英九总统张岸谴责知影党左翼。阻碍到这个议事，违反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的这个规定，影响到这个政务推动，造成政局的这个不安，呼吁在野党尊重宪法。马英九希望在野党尊重宪法，理性啊来问政，哦，袂使将到这个议事背夹当作的孙阿娘。监督政院的这个唯一手段啦，影响到政务的这个推动。在野党要求这个国会吼先道歉，才会当施政报告啦。吼、哦，啊这哦，这个公说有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啦。吼、哦，在那边安尼先花吼，你花甲满年嘛是还搁咧花啦。吼、哦。那么第一讲啦，这是无法接受伊的这个强硬立场啊！我这是民进党啊所讲的回应，这个马总统就对了吼。那么行政院搁开的时阵呢，回应在野党五年来的这个背夹十遍，这个国会伊的这个报告，单枪六遍，哦，啊这个老调贤。吴敦义各一遍，江溪对此表达过度的这个遗憾呐，嘛认为讲民进党背夹报告，嘛认为讲民进党背夹报告会议事，吼、哦，拖延国家的这个政务，嘛影响到台湾的这个国际竞争力啦。行政院指出，最近几年来，反对党动不动就以霸占发言台，吼、哦，要求先道歉，搁再上台啊，才上台啦，吼、哦。伊这个方式背夹这个国会报告，这种的这个抗争形态，吼、哦，经常造成议事的这个空转，影响到国家的这个施政。对在野党要求国会哦，那么道歉才会当上台。江溪明确表示啦，无法度人认同啦，因为宪法征收条文明确的这个规定，行政院有向立法院进行施政报告的这个责任。那么，立法院就有进行。质询伊的这个权利，吼、哦，反对党不应该以霸占主席台或者是讲发言台的这个方式瘫痪了这个议事。江启华伊伫个表示啦，吼、哦，因为反对党背夹，立法院已超过九月底前听取施政报告的这个期限，行政团队已完成依宪法规定。
应邀前往立院的这个报告，希望讲反对党放弃这个这种的这个改革方式了。陈其华认为讲，立法委员若是对施政，吼、哦，对政府的这个施政有任何的这个批评指教，会当伫个总质询的时阵爱来提出。但是啊，若要要求行政院必须为特定事项爱来道歉，吼、哦，这会使讲，使同意进行总质询。可以说无理由啦，关于非限乱政，陈其华嘛讲啊，王金平会当是毋是讲会当继续担任立法院院长这个代志？行政院并无贬值评论之意啦，吼、哦。那么监听这个敢若强调。无论政局如何的这个发展，拢必须做好心理的这个准备啦。那么有关监听国会工会表示，法务部已经成立调查小组，如果有不法或者是讲行政疏失，将以应有的这个处理啦。吼、哦，行政院捍卫人民，允许不受非法监听侵犯伊的这个决心。如果哦，如同控股司法官说，同款伊的这个强力就对了。哦，这是今日的孙阿娘有关头一条政治新闻，就是讲行政院再宣战就对了。吼、哦，骂的孙阿娘知影党造谣到这个意思了。啊，咱这个新闻咱就。讲到这结束，期待下一回同这个网络同这时间继续收看阿宏，无所不谈，再见，拜拜。